花莲小巨蛋体育馆内人潮满满，这是花莲县首次开办长者桌游 PK 活动，趣味钓鱼比长辈们的手眼协调，智慧拼图要靠长者们动动脑，每一项活动的设计都是为了帮助长者的健康。哇，我们跟小朋友玩啊，好快乐能够训练我们的头脑，让我们有这个很好的头脑，能够再带更年轻的人。对长者呢，至少可以达到动脑、动手，然后又可以达到跟人互动的目的。花莲县共有四家医院承担失智老人共同照护中心，另外还有27个长照据点。透过桌游活动齐聚一堂，不止长者们玩得开心，各据点的照护团队和志工更能分享彼此的经验，提升长照品质。在这活动中也可以彼此在分享，在失智的那个工作中，那怎么样去彼此的连结，那甚至彼此的转介，那甚至也在这个鉴定我们的失智症的能力上也彼此去分享。长者桌游 PK 参加的人可不限定只有长辈，不少民众全家动员，亲子组队参加桌游，现场年龄不是问题，心智反应和动作灵活才是考验。每一场赛事的完成，满足的笑容和快乐的心情就是最好的奖品。大爱新闻洪启文国家花莲报道。